是如果说呢，我们刚刚的框线假如是固定的，是可以用 range 这个 B3 冒号 H13， 它前后是一个字串加上去，这个比较好解决。但是呢，如果说已经完成的同学可以想想看，假如说我们今天遇到的状况，通常那个范围都是非固定的，也就是类似于那个大型试算表的部分。如果说你今天的范围不是固定的话，那你要怎么去弹性的让你的这个范围然后做变化 ？OK， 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觉得将来一定也会遇到了。当然，你的范围如果固定还比较好解决，可是你不可能说让使用者限制在某一个范围做动作的话，那这个时候你势必要学会这个如何让那个范围部分做一个变动，好。那这个范围变动的话，可以用什么方式？当然前提一定也是用 range 这个物件，后面的刮弧后面的话，那 range 这个部分呢，基本上一定是左上角到右下角，那它提供了至少两种以上的方式让你传递那个参数。刚刚那个固定是第一种方法，就是双引号一个字串，哪一个储存格冒号到哪一个储存格。OK， 这个方法的话一般用的比较广泛，而它也比较接近我们一般在使用那个在 Excel 里面下公式那种用法，哪一个储存格冒号到哪一个储存格一个范围。那等一下要讲的就是说，那如果说我要动态改变的话，可能你就要用第二种方法，也就是说在 range 里面呢放的不是字串，而是放两个储存格，告诉他说左上角是哪一个，那你的右下角是哪一个的储存格位置。那这个时候你可以把 sales 放进去，那 sales 的特点就是说你要给两个数字，前面那个数字是哪一列，后面那个数字是哪一栏。 OK， 那所以你可以动态的去改变。那怎么动态改变接下来我们再继续来看 OK， 来画面呢再借给我一下再来我们要把刚刚那四个动作一二三四换到那个我们的大型试算表里面。当我按下这个利率的年或利率的时候，它当然会变动，那我就会怎么样呢，自动的去完成画表格框线的动作。那我只需要很简单啦，要不就我实线跟红色就好了，实线跟红色两个动作。那首先我该怎么做呢，第一个一样在年的这个地方，这个我们上个礼拜讲的第一个是你要怎么清除，清除什么，清除你目前现有的那个什么框线比如说你现在框线范围应该是在特别注意就是说我们最右边栏，其实你可以侦测啦，侦测到这一栏最下面列都可以侦测到所以呢这个地方比较困难的点就是说我如何利用 range 把它做变动。那特别注意我在第一个前面的地方年刚开始的时候也许我也是加个注解啦，比如我要做什么动作，那最好是养成好习惯啦，你就是清除框线打错字了 OK 好，那我只是示范的但你可以写更详细一些些。那怎么清除呢，首先第一个你要先知道你的范围在哪里， range 刮弧。那特别注意你当然你有几种写法啦，刚刚的写法是 B4 到最下面那一个储存格，可是你最下面那个储存格它会变动嘛，它 不可能是永远是什么 I 然后这个底下这个 I27 啊，可能它会变动，所以用刚刚那个方法可能就不太适合了。不然你可能就是要把 I 用那个我们前面讲的，也许你要去抓 ASCII 码嘛，然后转来转去其实非常麻烦。比较简单的方法你可以换第二种，用 sales 来表示。 sales 第一个就是说你的那个左上角那个范围是从哪里开始，那我们是 B4， 所以你可以打成四列然后二栏不过我前面讲过了，你这个可以打 B 没关系，就是它的栏的部分可以用什么呢，可以用那个字串或者是数字都可以OK， B2,B4 逗点之后的话呢，他会问你说那你的右下就是右下角的那个储存格的位置叫什么，那我是一个 sales 刮弧。
那列是哪一列？我不知道，我给它一个 R。逗点哪一栏？我也不知道，我给它一个 C 好了。刮胡，在后刮胡。好 ，OK。啊，一样后面的话，清除的话应该还记得，点什么呢？扁 border 啊、哦，然后 back 一下，点什么呢 ？lifestyle 等于什么呢 ？XL none 没有 ，OK， 这样就清除。可是呢，哈、哦，这个地方呢会有两个问题，你必须要回答。你的最下面一列是哪一列？哎，实际上好像这个有印象吧？前面讲很多，游标放在这里 ，Ctrl 向下，不就知道了吗？对不对哈？那最右边栏怎么知道？右边放游标放 B 3 ，Ctrl 向右也可以知道。也就是说，你将来哈，只要改变了嘛，你可以动态的去抓，用动态的方法。OK， 所以关键就是在这两个变数哦。这两个变数现在是没有啦，不过你可以怎么样自己打上去 ？R 等于什么呢 ？R 等于从这边向下追踪。前面有讲过哈 ，range。你用 range 刮弧哪一个储存格呢 ？A 4它的向下点什么呢？点 end， 这个好像打蛮多次的了哦。刮弧向下 ，XL down， 取得它的列，点 row。这个时候呢，它就会告诉你哦，你从那个这个 A 4 Ctrl 向下哦， 27告诉你，它就是27。那这个非常重要，因为以后哈、哦、你的范围。大部分其实呢都不是固定的哈，所以你可以用这个方法来做。那 C 的话怎么做？一样嘛，你可以从 B 3啊，所以你这个地方你可以打一个 range B 3啊，这边的话你可以打一个 range， 我参考一下这个好了哈，这个改一下 B 3那后面的方法都一样，点一就是 Ctrl 向，就是它的什么呢？它的最右边的哈，所以 end 刮弧之后的话。那因为我要是最右边，所以他会告诉你你是哪一个方向啊？那我就选择那个 XL to right。那最右边那个栏哦，那这个时候你告诉他说我要的是 column， 所以你就打一个 CO 哦，然后他会跳出 column。OK， 好，这样的话呢，基本上我就已经知道他目前的最右最下边列就是 R， 最左边栏就是 C。那我就把这两个数字哦。丢给他，丢给他，他就帮我清除了。OK， 应该懂那个逻辑啦，非常简，非常这一招哈、哦，除了可以用在框线上面哦，你还可以用在很多其他地方上面，动态去取得你要的范围哈、哦，清除。OK， 接下来的话呢，那当我底下哈、哦、最后清除完之后啊，他也跑完了我们的那个多少年？比如说现在是8年啦，我也许把它改成5年，它会先清掉这个1到 8， 然后再加上 5， 加上5之后我要画框框嘛，所以呢它的范围呢我又再来画框啊，所以画框框其实就是在增加框线齁、哦、那我框线的话呢我就把它打在那个最下面一行的上面这里齁、哦、那这边的话呢就是增加框线。那增加框线呢？哎，就简单一些啦。其实，如果你上面的清除框线做好之后，你可以怎么样？拿刚刚的那个清除框线的这个地方来复制 ，Ctrl C。那我要装增加什么框线呢？第一个是实线，所以等于什么呢？等于那个 lifestyle 等于那个实线，那个实线哦是什么 ？SXL continue 啊。如果你 XL continue 拼不出来的话，没关系。这边按一下，这边不就有了 ？OK 哈，或者你如果背了起来的话，你就打一个 SL continue， 要不然你就直接打个一啦哈。但不过打个一有点太偷懒，以后你可能看不懂这一是什么。OK 好，然后再来的话呢，颜色的话就是把这个一样哈 ，Ctrl C 贴上之后哈，点一下它的 border 的 color 等于什么呢？红色，那我就把它改打一下 RGB 刮弧255逗点零逗点零刮弧。好，做完毕了。上面这个部分是清除它原来的框线，下面的话呢就是增加实线红色。哎，其实基本上跟刚刚的那个几乎一模一样，最大最大的不一样就是在中间的部分啊。所以中间部分哪一个储存格到哪一个储存格啊？其实这一题哈、哦，最最重要的应该就是这个啦，就是动态抓到。其实基本上呢，左上角这个储存格。
改变的几率不高，通常是右下角这个储存格会改变。所以呢，如果你要动态抓到这个右下角这个储存格，其实这一招倒是还蛮好用的。不过这个方法，每一本书写的都不一样，而且你 Google 得到的结果，你会发现每个那个网络上给你的答案也都不太一样。那这个方法是我自己习惯的方法， OK 哈。那至于你喜欢哪种方法，我觉得你就想一个你比较可以记得起来可以接受的方法就好了。那这个方法因为我很习惯了，所以我就用这个方法，而且不难记的，很直觉的哈。OK， 好，那我们来试一下了，到底结果 O 不 OK？ 那一样的输入年，有没有发现第一个大，它已经先帮我清空了那个框线了。输入十年好了，按确定，会不会自动帮我画框线呢？按确，因为我按下确定之后的话，它会先清除这个，然后再输入十年，有没有？然后再画框线。OK， 来试一下。怎么画到这里？就停了，再试清除，清除没有问题了哈。五年好了，按确定。五年变成多了，这个地方的话 ，OK。反正这边是没清到，所以哈，这里面的话呢，清除是没问题，但是八年按确定。反而它是啊，它就是抓到之前旧的，那所以将来如果说你程式上面有发现一些问题的话，建议你可以在这边加一个中断点。中断点意思就是不要往下了。那这个地方到底哪边出了错呢？我们就直接再点击它，也许在五年按确定。那理论上它应该是输出的是五了。不过呢你会发现为什么它会一直直接旧的？答案应该在这里啊，可能这两行也要抠下来，因为你如果这两行没抠下来的话，它变成怎么样？它变成它没有更新，还是用旧的。所以之前那个，所以为什么第二次才做前一次的？那因为没有更新。那 VBA 的好处是它可以倒车，倒车意思你可以把现在执行中断的位置往上再拉一下。让它跑一下 ，OK， 然后它有中断，我把中断点拿掉。这个时候如果确定程式没有问题的话，那你就直接执行它，画出来，看一下，再十年一下，然后再清除，再八年，没有问题，看一下，往下没问题 ，OK， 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完成了。所以基本上我刚刚主要就加了几个。一个这个部分是清除，这个部分是增加，刚刚本来是想说这两行可不可以少写了，当然如果不能少写的话，还是就得要把它加上去。那程式当然，有时候不可能说一次就写得非常的简洁啦。那如果说有遇到类似重复的程式嘛，你也可以想想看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让它不增加，简短。 OK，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先试一下，来把画面先还给各位。这个部分的话主要是利用那个大型试算表范例里面的那个动态增加年，那利率部分的话，也会改变，所以利率我没写啦，就留给各位做练习。如果你利率变更一样要删掉那个框线，再加上框线。